森林里有什么鸟儿呢？这里是什么呀？丹顶鹤和白天鹅。我们来看一看还有什么鸟呢？这里写着巨嘴鸟。那巨嘴鸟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我们来找出卡片，把它贴在上面吧。这一个，哇，它的嘴巴很大，那一定是它了。这个呢，就是巨嘴鸟。下面呢，还有鹦鹉、孔雀。我们来找一找鹦鹉。哇，第一个就是鹦鹉哦。鹦鹉、孔雀我们都认识，对不对？动物园里面会经常能看到孔雀。孔雀如果开屏的话，会非常漂亮。那还有什么呢？黄莺。黄莺是哪一个呢？我来找一找。哪一个是黄莺呢？这一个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就剩下2个卡片了。那这一个我们都认识。它的名字叫什么呢？叫猫头鹰。这一个是什么呀？名字叫戴胜。很少见到，对不对？看一看今天的鸟类王国，我们都认识了什么呢？戴胜、猫头鹰、孔雀、黄莺。黄莺很会唱歌，对吧？还有呢，鹦鹉、巨嘴鸟，这个呢是丹顶鹤。当然了，还有孔雀。这里呢还有白天鹅和翠鸟。感谢收看，拜拜。